大家好，我是琪琪。大家好，我是兔子。欢迎来到小柴玩具屋。今天我们又要来玩游戏了吧，兔子哥哥？是啊。而且今天这个游戏你肯定喜欢。为什么？因为跟你最喜欢吃的东西有关呐。肉吗？怎么可能？兔子不是最喜欢吃胡萝卜吗？啊，我知道我们要玩什么游戏了。嗯，保卫萝卜。对，我们今天要玩保卫萝卜了。然后呢，我刚才已经把它下载好了，我自己偷偷的玩了几局。我们今天来看看兔子哥哥的水平怎么样。我肯定能赢的呀！你忘记我们每次玩游戏谁带领你赢的吗？对，每次玩游戏都是兔子哥哥最厉害了。现在我已经不是最厉害的了，我是第二名，兔子哥哥是第一名，而且远远超过第二名。好吧，来，我们看，那我们就先兔子哥哥来一局，看看兔子哥哥是不是够厉害。好，我们进入游戏了，那就由我先来玩一局吧。嗯，是冒险模式吗？对，冒险。然后我们到第九局了。哇，你已经不玩了这么多了，你都不带我玩。我就是想先练习一下嘛。练习你也比不过我了。好，开始。开始游戏。哇，这个萝卜好可爱。嗯，这个游戏呢其实挺简单的，只要在这个轨道的周围去放好各种各样的武器，然后把怪兽全都打掉。你武器在哪呢？就这样吗？啊，对。啊，先放一个大太阳。快！快，多放一点，多放一点。没事，我一个就够了。要相信我。在这放一个大瓶子。对，就要把这些怪兽全都打掉，不能让他们吃到萝卜哦。哎，我觉得我摆这两个，我觉得我就能赢了。啊，可是一共有12波怪物呢。那你等一下吧，看看，你看他根本就过不来呢。因为开始的几波都太弱了。相信我，我赢。哦，现在没有钱买啊，也可以摆。对，摆一个。左上角呢是你的金币。哦。你就又要用这个金币来买东西。多么轻松，收集。啊，再摆一个。不要高兴的太早吧。看一个都过不来，是不是？啊，还有。7波、8波，走到这才几步啊？1、2、3、4、5步，他们就过不了啊！过来了，哈哈，啊，打脸了，冲到了第7步了。哦，可以把这个还可以加大版啊？可以的。哇，我不知道。哎，我知道，我想到一个事儿，好像是可以把这些打破了之后，然后它是有东西。哦，是这样的。对呀，好，看我打破它。不用管那些小兵，他们都太弱。兔子哥哥也太厉害了吧！我玩了8关都没有发现的秘密，隐藏的秘密。其实告诉你吧，我们现在玩的是保卫萝卜3。我在上大学的时候，偷偷1、2我都玩过，所以我才这么清楚，知道了吧？就是打破这些东西都是会加金币，然后就可以买更多的东西。哎，你也太厉害了！这些都有，你看这些瓶瓶罐罐啊、喇叭呀、啊，什么都可以打烂。哎呦，这一会儿怪物变得比较厉害了，对，他们越来越厉害了，有点压力了，要摆一个冰冻，可以让他们速度慢一点。我想想，在这儿有钱，打破一个这个东西，赚点钱。哇，他们速度好快呀、啊！看这个不就把它给冻下来了吗？它跑过去了。啊！好，再加一个东西，加一个，这是啥呀？也不知道干嘛的呀。反正就是可以把它们打掉。对，等一出来就知道它是干嘛的。哎，你看这几个瓶子都快被烧烂了。哦。哎呦！一下就涨了一堆钱。好，把这个升级一下，把这个也升级一下，这个是干嘛的？啊，这个也是让他们行动缓慢的。那就再加一个太阳吧。他们都过不来，一个都过不来。这些怪物都太，都很弱，根本就过不来。想吃我的萝卜，不可能的。兔子哥哥，根本就过不来。他连这儿他都收不到，怎么可能吃得到我的萝卜呢？他
还剩最后两波了吧？对呀、啊，那应该平。对对对，最后是不是还有一个大怪物？应该会吧。哎呀，你看，已经来大的了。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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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，行，他这个是。哎呀啊啊！大怪物，好家伙！没有钱了，没有钱了。还好还好，你看他们走到这里就已经残血。哦，我死掉了，死掉了。还有最后一波。好哇哇，全都是大怪物，我还能加多少？没有没钱。我把他们都爆了，知道吧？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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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，这么快！赢了。他们都连中间都没走到，就全死了。好，下一关交给你了。来吧，开始了。十五波，哇，十五波怪兽。我刚才是多少波啊？哎，这什么意思？在滑道上建造一个？试一下不就知道了？是它可以滑动吗？哦，它还可以。哦，它可以。哦，好。手动的调节。这个好厉害啊！看看，先把它升级高一点。哦，开始了。你先把它升级升级，然后再建一些新的。升级，啊、不能再升级了。建建，只能建一个，滑道上只能建一个。哦，是这样的呀。建一个冰啊，那个，你可以用它先打这些，打这些挣钱，打升级啊。嗯，升级一下。打这个挣点钱，这一个现在交给这一个，它就能对付。先把嗯，在这里再不先把它升级，先觉得都反正这两个都可以打。哎，算了，我不帮你了，我不帮你了。观棋不语，相信我的实力。玩游戏也不能插手，对吧？我给你指导一下。啊，已经第三波了都。对，那还是挺快的嘛。打些这些东西，小东西都可以打，都可以打。交给那一个，我觉得他现在能打掉所有，先不用管，赶快挣钱。这些好快，要不然到后面你就打不赢了。哎哎哎，有一个隐藏了。哇，太厉害了！这不是还有一个水瓶吗？给这个滑道上，我觉得先升级滑道上，打一用。哇，可以滑动它，还是很好玩的。升级。嗯嗯嗯，它叫的好好。这里来一个太阳吧。哎，它可以烧。升级，给它升级啊。哇。还可以再升级。再升一级。然后它又可以把两旁边的两个瓶子都给烧了。哇，那也太棒了。那地方够不到啊，还能。现在第几波了？第八波了，打一半了。对呀、啊。哦，有一个跑得好快了，你看到了吗？可是他都走不了五步的。你可以见识。有一个大怪出来了。没关系的。不怕他。嘿嘿嘿，够不到了。行，够不到。下一个小瓶。打他，打他，打他！哎，没有钱了。这些小怪兽根本太弱，连五步都走不了的，根本就吃不到我们。娘娘，哎对，笑得好像娘娘。怎么办？我这个右边的这一些武器全都用不上啊！建议打这个小皮，你别小看他们，最后还有大怪物。真的吗？可是现在就只剩三波了，咱们还是走不出这第一行、啊。知不知道那些什么？有一个说法，英雄都是在最后出场，怪大怪也是在最后出场。对啊。我觉得你现在还是稳固一下自己。这还最后一个话，在这建一个，把它打开，建一个冰冻的，把那个打开。还有最后两波。哦。嗯，小熊，小熊。其实他们根本就走不到第二行来吧？现在。他们太弱了。嘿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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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哎呀，好像来了这种狠角色，大怪大怪也跑不过去了。哎，往这边一点。哎，你可以把他拉到这里帮忙打这个吗？是啊，哇，你也太聪明了吧！又有一个隐藏，好了，赶快把他拉回去。最后一波，打完我们就用了。哇！跟上他们，让他们连第一行都出不了。哇！也太厉害了吧！今天呢，我们的保卫萝卜还是非常成功的。我们俩都成功的保卫了我们的萝卜。来吧，庆祝一下！庆祝一下！哎呀，想吃我们的萝卜，这些同志还要再修炼几百。不可能的。对呀。好了，那我们其实今天玩的呢，有一点简单，对吧？对，我们因为我们才玩了前面几关嘛，我觉得后面几关应该还是有困难。对，小朋友们玩了这个游戏嘛，玩到第几关了呢？可以告诉我，对，留言告诉我们，然后告诉我们哪一关最难，然后我们也会去挑战。对，我们也挑战一下。那喜欢我们今天这个视频呢，千万不要忘记订阅我们哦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啦，拜拜，拜拜。